看中国大陆外长王毅的记者会上，乌克兰也成为了最受关注的议题。王毅再次强调各方要透过谈判解决问题，也宣布将透过红十字会向乌克兰送出人道援助的物资。那么对于欧盟、美国以及澳洲等国连日来高声疾呼，希望北京发挥对俄罗斯的影响力，敦促俄方停火的呼声之下，王毅却是听而不闻，反而强调中俄之间的友情是坚若磐石，而且不受第三方的干扰。记者会之后，王毅跟欧盟外交代表通电话的时候，双方还是继续各说各话。在当前国际聚焦乌俄冲突下，周一在北京举行的两会外长记者会，中国大陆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向国际社会下指导棋，要各方借谈判对话化解危机。当前国际社会应当聚焦两大问题继续努力，第一要劝和促谈，第二件事情就是要防止出现大规模的人道主义危机。中方愿为克服人道主义危机继续做出自己的努力。我也在此宣布啊，中国红十字会将尽快向乌克兰提供一批紧急人道主义物资援助。王毅在会上宣布即将向乌克兰提供人道援助，但国际社会从欧盟、美国到澳洲全都向北京当局发出一致的呼吁。 And we would like China to use its influence to press for a ceasefire and to make Russia to stop the brutal unprecedented shelling and killing of civilians in Ukraine. The council that came into existence with the responsibility of keeping peace and security around the world, respecting the sovereignty of states, you have one of its permanent members violating that very principle. And so we would expect China, based on everything it's said in the past, to stand up and make its voice heard. Its voice is very important. China has long claimed to a role as as one of the major powers in the world, and to be a contributor to global peace and stability. No country will have a bigger impact on concluding this terrible war in Ukraine. 对国际社会敦促北京发挥影响力，让莫斯科停火的呼声，王毅不但听而不闻，还在记者会上反复强调。我们始终本着客观公正的态度，根据事情本身的是非曲直，独立自主的做出判断，表明主张。而中方的主张包含了强调中俄双边关系在当前的重要性，以及双方坚若磐石的友谊。我们也是彼此最重要的紧密邻邦和战略伙伴。中俄关系作为世界上最关键的双边关系之一，更不受第三方的干扰和挑拨。不仅拒绝对俄罗斯施压，王毅还借着记者会聚焦国际视线的机会，左打美国的印太战略，右踢欧美与澳洲等国在南海的自由航行任务。印太战略的真正的目的是企图搞印太版的北约，维护的是以美国为主导的霸权体系。我们看到某些域外国家并不乐见准则达成，也不希望南海风平浪静，因为这样将使他们失去插手南海谋取私利的借口。连记者会结束之后，王毅都不忘在与欧盟外交和安全政策代表波瑞尔通电话时，再度强调制裁解决不了问题。而波瑞尔也再次向王毅提出，希望中方发挥作用，促成停火。尽管为了增加对俄罗斯的施压，并且维护乌克兰欧洲邻国的安全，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连日来积极奔走欧洲多国，甚至是以色列，但这些动作对于平息战火恐怕收效甚微。就像法国总统马克宏周一对法国选民的直白分析。Je ne pense pas que dans les jours et les semaines qui viennent, il y ait une vraie solution négociée. Je l'espère. Et nous faisons tout ce que nous pouvons pour y aider. Elle dépend des deux parties prenantes, mais elle dépend aussi de la réalité sur le terrain. 在乌俄议题上，中国与西方始终各谈各调，乌克兰人民的战火煎熬短期内很难看到终点。TVBS 新闻综合报道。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